现在是早上9点半，光棍勇哥已经打开空调，27度，然后窗户上面有这个床单当窗帘用，阻挡阳光，好得多了。屋里边不会那么明亮，也不会那么耗电能，节约能源。给大家看一下我的屋子里边有这个餐桌、凳子，还是不错的啊。还有我的自拍杆、照明灯，看一下这地面也是打扫干净了。这是我的凉席啊，我晚上睡觉衣服就拖在席上面，和我的下凉被啊，冷了可以盖一下。我们有衣柜啊，就放在凉席上面就行了。这个床我一人睡，怎么睡都翻来覆去的，也压不到谁啊，衣服也不会掉地上的。这个席太宽了，床太大了。早餐吃的鸡蛋灌饼，而且是2张，我打了2个鸡蛋。好吃不贵，抹点黄豆酱老干妈就是好吃。你去外边买的话，这8块钱，我自己做的话成本也就4块钱。餐一般都是对半利嘛。吃完早餐再喝杯红糖咖啡啊，解渴。很多人不理解为什么喝红糖咖啡，因为红糖比白糖要好，而且我有时候早上太饿了，喝点甜的东西，它不是抗饿嘛，所以很多人不理解为什么加咖啡，是因为我这辈子没有喝过咖啡，所以它搭配红糖的颜色嘛，都是褐色的嘛，所以你分不出来。其实苦中带甜，甜中带苦，像人生一样为什么很多人喜欢喝咖啡呢？就是那种感觉很好。